让我玩米莱迪，你还敢去游走去？这炸弹猫！哎呦我的妈呀！阿古朵，哎，别闹，别闹，铁子！哎，这大熊猫这咋嗷嗷追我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这大熊猫给我这顿嘴巴吧！你看看我们家孙尚香的名儿，躺床上不行啊，这名儿他妈念出来违规呀！我操！咋寻思起的呢？谁不说是的呢？这是啥意思？吕布，你装没心眼吗？是不？啥意思？你心里没数吗？别吵吵了，我们要翻盘了！哎妈呀，他们这把要是能翻盘，兄弟们，我这辈子不玩王者荣耀了。我到现在没开张呢，他妈连助攻都没有，这啥玩意儿？我这把唯一的贡献就是死了一回。有啥嘲讽的？你没打过逆风吗？这张飞应该是个老妹儿，这张飞应该挺有意思，兄弟们，下把我应该拉他。开始撤退。张飞下把双排不？我国服米莱迪，不跟你玩儿。妈的，老妹儿没看上我。你是不是觉得我这把没杀人？兄弟们，这把战绩不太好，说话不硬气。小学生，我不是小学生，我威十，老妹儿有钱，现实开宝马的，我喜欢自行车。这老妹儿他妈不行，这把我战绩不好，兄弟们，我这把战绩不好，这老妹儿真看不上我。我拍死你！老妹儿，我是网红，你跟我玩不？我必须得跟他玩，兄弟们。这老妹儿能挺有意思，这老妹儿能挺有意思啊！哎我操，大招干哪儿去了？这是？不信我？这可咋整？我怎么才能证明自己呢，兄弟们？开始撤退。你知道铮铮不，老妹儿？那是我铁子，嘎嘎铁。完了，没好使，兄弟们。我开张了，杀人了，兄弟们！那你能带我飞吗？太能了，太能了！来了，兄弟们，到位了！就这句话一说出来，当时到位了，到位了，带着飞！看这老妹儿。来了来了来，老妹儿，我国服米莱迪，老妹儿，咱俩玩不？你没有标呀？我标隐藏了。太坑了，我拿个连队出来了。这，你看你跟我玩就赢了，嘎嘎的。我告诉你，这是孙尚香给你放的，知道不？我看这孙尚香能不能进来，我拉。这孙尚香就他妈你给那个给这老妹儿坑的，就你坑的，你给一顿坑。要不咱仨组个队吧，凑个局得了。老妹儿，我这干将老能擦了，嘎嘎擦，你看我咋擦上了啊！